流感通常症状会比较严重，发烧通常比较高，39度以上还是38度多，发烧也是比较长时间，可能3到5天都会。我们建议开始发烧有感冒的症状就早一点就医，因为如果等到3、4天后，那也会太迟了。在某些诊所，我们也可以帮病人做一个抗原快速检测，可以检测出是不是流感，是不是冠状病毒，还是其他病毒。如果真的是流感病毒的话，我们也可以考虑使用那个抗流感病毒的药物，比如说奥司他韦。这个药物会减少并发症的风险，也会让病人早一点康复。痰的颜色不能让我们分别是不是流感，还是普通感冒，还是细菌感染。通常3、4天后呢，痰会变得青黄色，这其实是我们免疫系统在攻击细菌还是病毒。如果我们是健康没有慢性疾病，通常也会自然好。可是如果是幼儿还是年长者，还是患有慢性疾病的人士们，应该早一点就医。流感症状通常会比较严重，过了3、4天还是5天过后呢，症状进步了。如果真正需要回去上班是可以的，只是要注意做好防范措施，戴口罩。感冒之后呢，很多人都还会觉得有喉咙很痒，一直有干咳的症状。很多病人是说他们是有痰，可是咳不出，其实里面是没有痰。他们这样的感觉是因为呼吸道比较敏感，所以要避免会刺激呼吸道的行为，比如说冷的东西、辣的东西，在空调里睡觉、多喝温水。对，流感疫苗通常每一年呢都会有一个新的疫苗。因为那病毒也是会有变化，所以我们也建议每一年要打新的疫苗。打疫苗是很安全的，有些人打了疫苗会觉得手臂会有一点酸痛，1、2天会觉得一点累，还是发一点低烧，这些症状都是很轻微的。如果是有症状的话，可以吃点退烧药，1、2天它就会好。如果是本身是有很多对药物敏感的话，要让医生知道，那我们会比较紧密的观察，看有没有后遗症。